原神里的音效师也太好当了吧？没错，又是这位小哥，他这次要挑战的配音是原神。首先是每天都听到的走路的声音，这就一团塑料布条，再加上一块地毯，就这。然后飞行的声音，就这块布，为什么这个动作看起来这么像摸摸我的小肚子呢？然后钓鱼的声音，等一下，你拿个凳子干什么？就把东西扔下水。还有这个拉杆用力的声音，就直接上嘴呀！我还以为会有什么特别强的设备呢。最后烹饪的声音，好家伙，这里就复杂多了，用了活12种基本声音元素，把它们合成起来后是这样的。这煮东西的声音居然是泡沫塑料纸配出来的，牛啊！这些东西从头到尾好像都是我们生活中常见的物品。我突然觉得音效师这活儿我好像也可以呀。